今天安排个大冷面，看看我安排的小配菜。面煮前一定要打色，像这样煮3-4分钟就够用了，千万别煮时间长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用凉水给它过一下，汤料啊，辣椒油，2片西红柿，小黄瓜，配点香肠，冷面的灵魂辣白菜，夏天标配大冷面。来一碗东北大冷面，冰镇的水啊，哎呀，太得劲了。来口蛋，哎呀，再来点。